虽然中俄处在历史上最好的发展时期，但是俄罗斯很多尖端的武器并不卖给中国。俄副总理罗戈津称可以将火箭发动机发给中国，但是有一个条件。俄罗斯副总理、俄航天集团负责人罗戈津近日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尽管美国以前曾对俄罗斯实施过制裁，但俄罗斯仍准备继续向美国提供火箭发动机。与此同时，俄方同样准备向中国供应先进的火箭发动机。罗戈津在接受采访时说，我们预计与美国相关的谈判将继续下去，我们相信美国的政治领导层支持我们，尽管俄罗斯受到美国的制裁，仍有必要继续出口高科技产品。如果我们的美国同行没有这样的愿望，火箭发动机的供应将会继续。罗戈津表示，在价格和质量方面考虑，美国无法制造出与俄罗斯的火箭发动机同等级的产品。罗戈津也表示，俄罗斯的新型火箭发动机将向中国出口，但他强调可能需要政府层面的协议来保护俄罗斯方面的知识产权。如果我们将火箭发动机提供给美国，为什么我们不能将它们供应给友好的中国？作为一种市场需求很大而俄方正在批量生产的成品，这一决定完全没有问题。